北京故宫内的永寿宫最近竟然对外开放了，目前里边有一个限时展，要去现场看的朋友记得在结束之前抓紧去。这个展览的主题则是古建筑中的官式彩画，之前我看到的彩画知识都是比较碎片化的，这次正好借着看展的机会来系统梳理一下官式彩画的发展脉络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这次一定点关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啊！我目前在这个地方是北京故宫的永寿宫啊，永寿宫居然开了，你敢信？一会儿我们来好好的逛一逛这儿。永寿宫是北京故宫的西六宫之一，这边住过的名人可是不少，明朝的万历皇帝和崇祯皇帝都在这儿住过。在清康熙年间，13阿哥允祥的生母敬敏皇贵妃住过这儿，10阿哥允娥的生母温喜贵妃住过这儿，8阿哥允嗣的生母梁妃住过这儿。雍正乾隆年间那位更是重量级，说的是乾隆的生母重庆皇太后，也就是剧版甄嬛的历史原型，她也在永寿宫居住过。现在我们走进入口永寿门，就看到了永寿宫的石影壁，它侧面的这些石雕兽，其造型似龙非龙，像是把龙头安在了麒麟身子上，这个造型一般叫做靠山龙，千万不要说成铁山靠。石影壁的后边还有一个雕刻着花草瑞兽的六角形石盆。下面我们来看建筑。永寿宫的东配殿是一座面阔3间的硬山顶大房子，上覆黄色琉璃瓦。西配殿与之形制相同，而且西配殿是开放的，一会儿进去参观。正殿比配殿高级了不少，它是一座面阔5间的歇山顶大房子，而且正门的下方还用金线描出了捆门如意2合1的形状。走进正殿之后，就一眼看到了乾隆御笔书写的令仪淑德牌匾，而它下方的大牌子则是彩画千年展的大标题。靠右侧的这个斗拱模型是一件宋营造法式五彩变装五铺座斗拱模型，五铺座对应的华拱数是前出2跳，前边前出的第3根是昂。平时我们看到的宋代建筑实物中很少能见到这么齐全的彩画，也没机会近看。这次近看之后发现，它上边有很多植物花纹，可以说是细节满满。与它对称摆放的那件是明代长春宫的斗拱模型，这时候的斗拱彩画显然比宋代的简单了不少，它已经从繁缛的花纹转变为较为单一的青绿色，外加金线描边了。下面我们进入敦煌彩画篇，先看这件盛唐时期的莫高窟217窟藻井彩画。这幅画是平面的，难道藻井也是平面的？平面的还能叫藻井吗？然后我找来了莫高窟217窟藻井的照片，发现复原的只是中心的一片，这就能说得通了。它的中间是宝相莲花，外边是4层花卉，以青绿红紫4色描绘而成。然后是莫高窟第427窟窟檐内侧彩画，这是一组北宋的彩画。这些墙壁上的内容明显是佛教主题，靠上的是佛和菩萨，靠下的是护法金刚，其外框则是7朱8白彩画，朱和白的数量不是7和8，但画风与唐代是一脉相承的。427窟几方正的彩画是隋代的，我们能在这边看到临摹特写。在古建筑实物中，己方的高度仅次于吉林，以普通人的身高根本看不到细节，所以在这儿看己方彩画要比实物清晰好多倍。我们能从中发现，画面中的主角是坐在莲花座上的霁月童子，画风则是青绿与红色2分天下，甚至这种以植物纹为主的画风对后世都造成了深远的影响。431窟和上一个比起来，彩画更加清晰，也更加华丽。柱子除了涂上朱色之外，还涂上了树莲。所谓树莲，指的就是上下为杨府莲花，中间为束带扎捆的束腰式莲花。下面我们进入唐辽宋彩画篇，先看佛光寺东大殿的彩画复原图，这是标准的7朱8白，正好是8段白色被7段红色分割开来了。再看额上壁的卷草纹，也是把前边的植物纹给一路继承下来了。但在佛光寺的现场是看不到这些的，彩画历经1000年，早就褪干净了。后面是一组营造法式中的宋代彩画复原，其中的五彩变装是冷暖色调相结合，纹路以各种花草纹为主，碾玉装则是以冷色调为主，看起来像是磨光的碧玉，确切的说是以青绿色为主，其余颜色为辅。还记得刚才看过的明代彩画吗？它以青绿为主的画风就是对这种风格彩画的继承。
后面的青绿叠云冷尖装和前边的碾玉装一样，也是冷色调为主，但等级要比前两个更低。这上面的花纹非常少，仅蓝额衔接柱头的地方和拱眼壁上边有少许的莲花纹。与之等级对应的是解绿结花装彩画，它是偏暖色调的，而且原本绿色的柱子上边也被画上了红色的花瓣。再往后是斗18碾玉平齐彩画复原图，配色是碾玉装的青绿为主，平齐指的则是天花板上的小格子，实物一般是长这样，更小的格子上面不画彩画，它的名字则叫做平案。这边耳房里的小展厅讲的是彩画工艺，其中清代是历代的集大成者，工艺多达40多种。附近还有个放视频的地方，展示具体的操作流程。下边还有对应的工具这些随便看看就好，反正没人叫我去画画，用不上的知识也不必去学了。不过这间屋子里还有文渊阁的清代苏式彩画复原，这个值得认真看一看。其场景下方为江洋海水，上方是空中楼阁，周边的几朵云上还拖着几箱子书。此外，这个展厅里还有永寿宫自己的龙凤合玺彩画复原，它是合玺彩画的一种，图案是用2种颜色的金箔贴出来的一龙一凤，造型则是金碧辉煌。现在我们进入元代彩画篇，此时的青绿冷色调彩画基本上已经成为了主流，其中永乐宫三清殿的彩画就是较为典型的代表，它是冷色调为主，暖色调为点缀，令拱上有云纹、花草纹和如意纹，拱眼壁上有龙，此外就没什么了。而蓝额彩画上的那条龙则钻进了牡丹里，视为龙钻富贵。然后就是明代彩画，这个朝代的彩画演变历程是先简洁而后繁缛的历程。故宫南薰殿彩画是早期的，额方上有图案，但斗拱没有，相对简洁。养心殿彩画是中晚期彩画，连脊领的两侧都画出了不同的花样，比之前者更纷繁。最后是清代彩画，这个朝代在继承的基础上又添加了金碧辉煌的合玺彩画，我们在高等级的大殿上经常能看到这类彩画。此外还有其他的彩画，比如树芳斋抱厦区的苏式彩画，属于是写实的画风，也就是把很多真实的场景给复刻重组到了彩画里。再比如宁寿宫花园的清代彩画，左侧是踏雪寻梅，右侧是携琴访友，如今回头看去仍然有一种妙趣横生的韵味。至此我们就逛完了官式彩画展的首正篇。进下个展厅之前，我发现院里有个鹿顶小亭子，走近之后发现亭子下边有个井，这也是故宫各个宫殿的标配了。现在我们走进下个展厅，这个展厅讲的是创新，我们看看都在哪些方面创新了。其中较为主要的一个应用方向就是文创的设计了，这是把传统的工艺品变得小型化、便携化，从而吸引来了更多的消费者。看完往外走的时候，我在永寿宫的红墙上边看到了一些镂空小花窗，它的职责是通风换气，可以降低室内的湿度，防止建筑因潮湿而受损。最后我来到了永寿宫的西配殿，发现这边原来是一个文创店，里边售卖刚才说过的创新产品。总体来说，这个店里的东西还算是比较平价的，感兴趣的朋友自己按需购买就好了。至此我们就彻底逛完了永寿宫区域。这里提示一句，今年是故宫博物院建馆100周年，那各种活动绝对少不了。如你所见，今年永寿宫开了，午门开了，神武门开了，斋宫开了，里边各自都有不同的展览。据说今年还要开放故宫北院，而且养心殿也要开放，不过这些姑且存疑，只有他们的大门真正敞开了，这话才能信。至于我的原则，那就是不出远门，紧紧蹲守。一旦有什么新动向，我就去拍个视频同步一下，各位敬请期待。对这个主题感兴趣的朋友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和徐工一起读城，一起旅行。